谁能想到我只用了一张照片还有不到100个字的提示词，就做出这一部高级感的悬疑片。来，先吊一下你们的胃口，看预告。你是 AI 人，你是谁？不用熬夜，没有团队，以前做分镜图都是没日没夜的。现在我只用了一个工具叫做 ChatGPT， 我让它帮我保持角色人脸的连贯性，不到2分钟，整部片子的分镜图就搞定。接下来让它写剧本，直接生成视频提示词，最后丢进视频生成器，搞定。最让我震惊的是，从生成到成片只花了我不到半天的时间。看了预告片，是不是也想看看完整的影片？因为 AI， 我把成片还有制作影片的整个流程解说发给你。